对不起，毕竟咱们俩是甲乙方关系，我怕被人发现。你怕别人觉得我徇私啊？我怕别人因此忽略我的实力。妈，疼吗？我听说，没有什么疼是一个吻解决不了的。 老大，老大，老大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哎，老大，你没事吧？这弄的，什么事儿？老大，听说粉选有新的投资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事儿真的吗？啊，老大，你说话呀！老大，你这还有个菊花。